咪身上怎么能有这么多可爱的开关呀？搓一搓小猫的鼻子两侧，它就会打喷嚏。这感觉就像小孩一样，用手指轻摸猫咪的后背，或者轻轻揪它的痒痒毛，猫咪就会自动开启敏感肌模式。像这样轻压小猫的胡子，它的嘴巴就会翘起来，变成小丧彪。挠一下小猫大腿根部，后腿就会蹬得笔直。轻揉小猫小肉垫靠近脚趾的地方，爪爪就会开花。一想到接下来将会有很多小猫莫名其妙的被各种测试，我就想笑。但脾气暴的猫不建议尝试哈，邦邦给1-2天就不太好了。